走啊！有本事你走了，永远就不要回来。走就走，你去重新找一个吧。好啊，有本事你走啊！你走了，我再找一个比你年轻、比你漂亮的、比你好看的回来。哎呀，你长本事了哈！找个年轻漂亮，那你去找啊你啊！我就不信你找得到，哼！你走就走啊啊！你不要把我那个锅铲拿走啊！我今晚怎么煮菜？哎！哎呀，我跟你讲，这个铲我用了十几年了，我给你留啊，你重新买过吧哈！哼！身上带钱没有？你去那么远啊？孩子又没人带，你回来啊！哎！我去哪关你什么事啊啊！孩子跟你姓，又不是跟我姓的，我管你那么多。你走了谁带孩子啊啊！还有啊，你走了我不习惯啊，晚上我也睡不着啊，我习惯有你在了。你不要走那么快啊。啊，你不习惯关我什么事啊？你不是说要找一个年轻的比我漂亮的吗？那你去找咯，是不是？你不习惯，你慢慢不习惯吧。气死了。老婆，老婆你不要走啊。老什么婆？不是你老婆。家里那个乌鸡白凤汤煲好了。关我什么事？还有啊，那孩子也一直在叫妈妈，你走了他们怎么办？孤苦伶仃的。还有我晚上也不习惯啊，我没你在我不方便，我睡不着啊，你不要走好不好？那你还凶吗？不凶了。以后家务谁做？我做。小孩谁带？我带我带。汤谁煲？我煲我煲我煲。田里的地谁去除？我去我去我去，拔草也是我的，除草也是我的，啥都是我的，行吧？那你回去，我啥都答应你，好不好？那不是要找年轻漂亮的吗？你不找了，都是说气话了。老婆不漂亮吗？漂亮漂亮漂亮，老婆是天底下最漂亮的，没有人能够比啊！知道错了吧？知道错了，你就跟我回去。知道没有我不行了吧？哎，知道知道了知道了。走吧。哎，老婆。咋了？你喜欢我身上哪一点呢？喜欢你，喜欢我哪里啊？够老够颓。够老够颓啊？那雷的他又老又颓，是不是？比较听话一点呢？对呀、啊，放了回家。哎哎哎哎